大家好，我是一化。跟纸一样薄的肉片你吃过吗？只要一根擀面杖或者锤子就可以做出好吃的锤子肉，一小块就可以做一大碗。10块钱的猪里脊肉，把它切成硬币厚的肉片，一盘有10几片就够了。砧板上撒上淀粉，放置肉片，用擀面杖轻轻捶打，没有擀面杖可以用锤子代替，锤成这样的半透明状就可以了。然后切点蒜末、姜末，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切点青红椒，也装入碗中备用。将葱头切成葱花，水开下入粉丝，将粉丝煮熟，捞起垫入盘底，水中下入葱节、老姜，放适当料酒，煮开后下入捶好的肉片，要一片一片分散下入。做美食我是认真的，您能点个爱心鼓励一下吗？做得不好还请您提出宝贵意见。小火煮1分钟，时间不宜太长。煮成这样的就可以了。将肉片刚刚煮熟后就可以捞起，倒入粉丝上，用筷子摆好。料头里放入花椒粉，泼上热油，激发出香味。然后加盐、白糖提鲜，适量生抽，一点香油，快速搅拌至调料化开，然后均匀地浇在肉片上，美味继承。滑嫩的粉丝肉片沾上料汁，鲜辣开胃，喜欢的朋友赶紧试一试。